果小伙伴们喜欢看我的累的话，我们今后也可以出一些这方面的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答应大家的反映外来务工者的艰辛的视频来了，只是这个我也没有想到会来得这么快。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家的空调坏了。出去露营了2天，在深山老林里面都没有网络。回到家呢，首先看到朋友圈，大家都在晒加拿大的热，然后呢也觉得，哎呦，好像今年是比往年要热，连家里面开着空调都很热。结果呢，老公在手机上看到了，就是之前给大家介绍我们家有一个远程控制的一个设备，他从手机上看到呢，这个家里的温度不对，它是从某一个时间点以后慢慢的回升的，然后呢就发现好像空调吹出来的风是热的，是自然风。那通过我们的排查呢，就发现我们家的空调外机没有转，空调是开着的，但是这个外机的风扇就不转，然后呢摸一下这边会非常的烫，就说明它这个能量全都变成了这边的热能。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。如果这个要叫别人来修的话，估计要100-200刀吧，可能。不光是钱的问题，还有时间的问题。基本上在这边的话，如果你要叫别人来修，就像上次我们家的冰箱坏了，我没有备用冰箱，但是他跟我说，哦，好吧，那3天以后来帮你检查，我们就没有办法，冰箱里的东西只能尽快的去解决它。再加上呢，这2天真的非常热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想争取点时间，然后试着自己修修看。先把这边断电，这边是空开，然后看一下，这边是写着空调，看要找到这边的数字。OK， 这边17，这边19。哎呦 ，OK， 断电。下面电断掉以后呢，要再把这边的这个保险丝也要断掉它，这样比较安全。先看一下这个结构。这下面有个插销，昨天晚上其实已经来看过了，但是打不开。这边好像可以，但是应该是一个门，应该是问题在于这上面开不了，试一下。哎，可以这样子，好，降下来了以后，哎呦 ，OK， 打开了。这个应该就是它的保险丝吧，我们试试看，因为这个是塑料的，所以我现在没有戴手套也可以去操作。OK， 好，这个拔掉以后就是非常彻彻底底的断电了。好了，我又出来了，然后准备好了这些工具，我们开动吧。这可贴，哎呦，你的眼睛，这肯定不行的吧？往最大的来。不要放那么里面，对对，这样扭力大，你也知道杠杆的，而且你也没放正。对，然后正转反转，正转反转，正转反转。哇，还是很快的。要放在地上，就放那个盒子里，放地上，放这上面的。你看一下拉动，我估计是掉了，不然它这个地方是有，这样肯定有一颗的。那这边4颗4个角那个。这边要是不用电动工具的话，可能反手还不是很好拧。一般的问题就是会出在这个电里。我
先给它拍个照，线是怎么接的，然后它的型号都给它拍下来。好了，放电，每个点点一下，然后互联点一下。每个点线点一下。对，对，上面就是点，然后对，然后这样下都交叉对，这样打对，这个再再用那个我已用螺丝经戴了绝缘的手套，然后再借用老虎钳把它给拔下来。这个确实我没有这边的电工证，所以大家还是安全一点比较好。这个断层换成170，查过了，好吧，170包括那个材料。OK， 现在拆下来了，就是这样子电容。现在我们家采购要去实体店看一下，能不能买到这个电容。如果买不到的话呢，就要去亚马逊买，那就可能又要再等个1-2天。跟大家汇报一下，我又把这个盖子给装回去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是星期天，然后刚刚在谷歌地图上面查了一下，今天所有的卖这个电容的店都关门。然后如果在亚马逊上买呢，就可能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同样的牌子、同样的型号，但是这个电容还是有非常多的种类。毕竟我们不是专业的，我们也不敢随便买一个，万一又不对啊，或者是出危险。因为这边的房屋保险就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没有资质的人动过了，那如果万一他出了什么事情的话，他的房屋保险就不赔你了哟。看着邻居家的空调这样健康的运转着，真的是好羡慕啊！还记得我在我的视频里面吹牛说我们家的外机是有罩子的，保护的比较好，打脸了。好了，那就等配件买来再说吧。今天是星期一了，一大早采购员就出去买这个电容，终于买到了。他先是去了这边最大的空调店，然后人家告诉他们不卖，并且呢给了他一个地址，让他去那边买。这边人都是这样，如果自己店里没有的，他会告诉你哪里能有。这个是新的，这个呢就是坏掉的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这个它其实是鼓包了，真的是坏了，鼓出来了，确实是坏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去装了。大一点。这个位置，你看它这样子转，好的。然后黄色的话是能够看，然后线把它绕开，可以绕开，没什么，这样子是吧？可以吗？可以的。然后红色，对，这也是这样子，这个线绕本来刚才说应该绕，对，行了，这样子更加老一点，就可以了，不要有短路风险就行。对，因为已经很紧了。对，好了，打半天是因为水平差呀。是，就是不干活的缘故。对啊。要不要我来啊？你来吧。着急死了，我看。换专业师傅上了。其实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。这个空调呢，其实我们也是，看了 YouTube， 然后知道怎么去检修，然后自己试着修。所以在这里呢，信息检索非常重要。再一个呢，就是一定要有自己的动手能力，或多或少吧，你不能总是依赖别人，就是在金钱啊、时间上面都会消耗的很多。好啦，我们现在来插上这个保险丝，人就是对着，对准，插上以后，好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去试一下空调吧。好，我们推上保险丝，打开空调。
现在去看看外面的风扇有没有起来。哇哦，起来了！太好了，成功了。